晚上九点钟，让我们一起来看世界。大家好，我是彭巨。今天一开始，我们先带大家来掌握到一个国际的重大意外，发生在美国。美国的巴尔的摩一座长 2.6 公里的跨湾大桥，大家从画面上可以看到，其实这个大型的货船撞上桥墩之后，全长 2.6 公里的跨湾大桥呢，是直接在20秒的时间之内呢，完全解体，全数坍塌。而且根据 CNN 的数据显示说，目前掌握到有好几台车是落海的，而有七人目前下落不明。美国巴尔的摩的监视器画面拍下当地周二凌晨1:30，一艘大货轮撞上了桥墩，接着整座桥就像乐高积木一样，在20秒钟内碎成了好几段，坠入河中。I wanted to know what the bang was. Ship hit the key bridge, sinking. The bridge is gone.目击者还拍下，不只是桥断了，288公尺长的货轮也旋即起火，不久之后沉没。Oh, yeah.Breaking news just into CNN: a large ship has collided with the Francis Scott Key Bridge in Baltimore, Maryland.仔细看，在撞桥发生之前，桥面上不断有车辆通过，疑似有车辆跟着坠入水里。等待烟尘散去之后，大批警消船只立刻靠近残骸展开搜救。Surreal to see this container ship.Collide with the bridge, and very quickly that bridge crumbled. CNN 记者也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这座跨越巴尔的摩港的法兰西斯·史考特基大桥是以美国国歌作者命名，启用通车47年，全长2.6公里，造价19亿台币，是纽约连接华府的重要动脉。只是本来船只应该是从两个桥墩之间通过，货轮没有高过桥面，怎么会撞上？肇事的是挂着新加坡国旗的货轮，本来要开往斯里兰卡。比对航机图发现，货轮疑似是向右偏移了本来的航道，结果就撞上桥墩。It's not clear if anyone was killed or injured in the incident. He says emergency personnel are already on the scene. 目前还不知道有多少车辆可能落水。当下水温大约摄氏9度，警消不放弃一丝希望。体育圈综报道。而现在呢，持续的在救援当中，但是现在美方确认排除说，这起事件不是一起恐怖攻击事件，尤其现在全球都还在俄罗斯遭遇恐攻的这样子阴霾当中，所以现在美国出声初步排除了这个可能，但是为了让整个搜救过程可以更加顺利，当地也实施了空中禁航。最新的空拍画面，我们请国际中心的记者郑玉轩带大家一起关心。从空拍画面可以看到，在巴尔的摩的帕塔普斯科河上，一艘巨大货轮停在河中央，断桥桥梁还横在货轮的甲板上。根据 CNN 最新消息显示，当地凌晨1:24，这艘货轮在撞上大桥前不久，船上灯光莫名闪烁了2次，而且航向开始改变。当时船长发现货轮失控，曾经向马里兰当局通报，没想到在大约4分钟后，货轮还是撞上了大桥。至于为何出现灯光异常以及航向改变的原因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巴尔的摩当局表示，现在优先要务是要救起落入大海的失踪者。We have side scan sonar, we have other sonar capabilities here, we have underwater UAVs that we're working with, and throughout the night.We've also been working with infrared technology. 这艘悬挂新加坡国旗的货轮上，船上22位船员都是印度人。船东证实，所有人全都平安获救。巴尔的摩消防队长表示，已经用声呐检测到至少有7辆车还在水里。马里兰州交通部门指出，桥坍塌的时候，桥上还有建筑承包商在施工，因此也有工人落海。虽然当地晴朗，不过海潮急流增加搜救的困难度。马里兰州发布紧急状态令，美国联邦航空总署目前也对断桥实行航空限制，协助搜救。白宫表示将密切关注救援情况，希望落海失踪者能顺利获救。好，今天看世界要带你来关心到是全球的食品安全。刚刚我们看到的就是呢，在台湾发生了炒粿条的中毒事件，但是在日本现在也是同样食品安全的问题连环爆。最新消息要带你到掌握到是日本的业者丸米所制造的卫生，现在疑似传出说在味噌里头混进了蟑螂的物体，现在是采取自主回收。而现在食药署也对外证实说，其实台湾是有输入各
这一款产品的，而且呢，已经要求业者自行下架，还有主动通报。若民众有使用到这一款这个味增的话，也可以马上的跟业者联络来进行回收。不过现在其实小林制药的问题红渠，现在可以说是在全球越滚越大，整个风波呢越演越烈。因为这个小林制药的问题红渠哦，也让很多食用的民众肾脏出了状况。即使现在他们有很多的健康食品，却吃出问题，因为里头有问题的红渠，有消费者一次呢就吃了三年，每天吃三粒，结果呢也导致罹患了肾病身亡。现在呢，日本的相关单位要持续来调查的是当中的因果关系，而且这件事情也不是单点发生，不是独一的个案，而是全面性的爆发。因为根据日本的媒体调查，还有相关的官方调查，发现说到3月26号为止哦，现在加一家总共有76个人住院，再加上其实现在新增了50个人住院，也都跟肾脏疾病有关系。所以现在整件事情可以说是越演越烈，而且全面性的爆发。但是大家很好奇说，到底现在台湾有没有用到这样子的问题原料呢？我们要从源头开始带大家来分析。其实这一批的原料也被用在其他的产品上面，20%是自用，而且80%都卖出去。不止日本国内有使用，国外也有。国内国外的企业，我们说的日本国内跟日本国外哦，总共有52家的企业都有使用。用在哪些地方呢？不只是用来做保健食品，包括是日本酒、鲜贝还有豆果子这一些的大家感受上的饮料、零水等等，其实也都用到了。现在呢，全部要求要回收销毁。不过现在哦，整个红渠的案件，当然我们刚刚提到了，不止保健品，连食品现在也都用到了问题红渠，有可能导致大家肾脏出了问题。日本官方现在再度下架了3款商品，包括是爱知县的美酒、大种食品红豆腐以及竹屋的红渠味增，而且呢没有透露问题成分是什么，也导致现在日本人心惶惶。又有日本产品中标，日本爱知县甘强酒造出产的红渠美酒，喝起来酸酸甜甜，气味浓郁，但这回卷入问题风波里，大动作宣布回收。就连其他发酵食品，包含大种食品的红豆腐回收700份，竹屋红渠味增下架750份。消费者往往挑选产品时没有特别留意内容的成分，恐怕早就将问题红渠吃下肚。尤其日本官方仿佛挤牙膏般，每日一爆大动作下架红渠产品。红渠产品有时候会受到一种霉菌毒素的污染，我们叫吉霉素。那吉霉素的话，我们知道说它本身就有肾脏毒性。根据国际癌症研究机构的分类，菊霉素列为第3级致癌物。只是这回污染物质到底是什么，日本没有明确说明，连带影响到台湾也难以追查。虽然新公司也曾经进口到小林制药的红渠原料，而就是这款呢红渠纳豆的植物胶囊，目前原料加成品已经下架405公斤，但流入市面还有多少，公司则以保护客人隐私不愿对外透露。这样吗？实际案例公司却无人回应，新北卫生局稽查封存后也强调进口时间长达2年，还在努力清查相关数字。而除了三和新曾进口小林制药红渠原料的，还有荷斯特25批陆续回收中，边境也禁止小林红渠相关产品跟原料输入。有使用到这个日本进口的这个小林的这个红渠的原料的制造出来的成品都先预防性下架。还没厘清产品问题前，台厂人人自危，大言深一的纳豆红渠 Q10 因为部分原料供应商是小林制药，决定预防性下架。大益生技红渠胶囊也先回收，但都强调黄渠毒素等有害物质全部未检出。威德也强调旗下纳豆红渠产品都是用台湾红渠，台酒也是100%使用台湾红渠，相关制品都符合政府标准。而药师坦言有疑虑产品大多都在网络贩售，近年也越来越多民众会来询问清血脂降胆固醇，让红渠产品变得很夯，但也得小心交互作用让肝脏出问题。服用降胆固醇药物的话，或者是降血脂药物的话，尽量就不要跟
跟红曲一起并用，比较严重的话可能会产生一些横纹肌溶解症的情形，再严重就造成了一个肝肾的一个损伤。服用保健品前得跟医师药师讨论，避免造成反效果损及健康。铁月新闻王新堂、董俊任、吴俊伟、江亚婷台北报道。从这边安全，我们要再来讨论到的是国家安全，尤其对俄罗斯来说，现在面临到了恐攻的威胁，所有的相关警戒层级呢也拉到最高，而且不止俄罗斯，其实法国也一样。但是现在普京似乎也想要好好的利用这一次的恐攻来进行政治上的盘算。怎么说呢？我们先来看到，其实现在在俄罗斯的音乐厅被恐攻的态势之下 ，ISIS-K 马上跳出来宣称是他们做的，但是呢，普京的意见似乎并不是如此。虽然在今天呢，俄罗斯总统普京已经证实说，的确在这一次的攻击行动是由伊斯兰的极端分子所做的，但是话锋一转，他还是认为说，整件事情跟乌克兰脱不了关系。虽然说乌克兰的总统泽伦斯基也是对外的撇清关，说他跟整件事情、整起攻击行动完全无关，但是呢，普京还是说，这一次的恐攻案跟乌克兰广泛的恐吓案件其实看起来是蛮类似的，甚至意有所指的说，他想要知道到底是由谁下令来进行这一次的恐怖攻击呢？但是为什么这个普京要紧咬着乌克兰不放？其实恐怕还是跟他个人的形象是有关系的，还有整个俄乌的战事的进行是有高度关联。法广就分析了说，在这一次以俄罗斯国内的状况来说，安全部队没有办法阻止恐怖攻击，其实也重创了普京的全能形象。尤其他靠着民族主义，其实拿到了非常高的得票率，让他再度连任。但是呢，在这次的恐怖攻击行动，其实也在这个俄罗斯的国内创造了非常多的问号，尤其这些问号就是冲着普京而来，认为说对国家安全的部分，他是做得不够彻底，还有屡次被指责说对乌克兰发动袭击是为什么呢？有可能就是普京想要借力使力来进一步对这个乌克兰进行更猛烈的攻势，所以说这是法广的观点。但是其实现在说到 ISIS-K 现在再度出现了在全球的视野状况之下，要举办巴黎奥运的法国当然是非常紧张。法国总统马克宏其实也点名说了，这个 ISIS-K 其实曾经尝试要攻击法国，但是很快的也被这个情报部门掌控，甚至他说其实从年初到现在，他们就一连查到了两起相关的情报，就是他们要针对法国境内来进行恐怖攻击，所以说他才要调整国内的恐攻警戒到最高的级别主因。所以现在总有3000名的法国士兵是针对恐怖的反恐行动当中的哨兵行动，会在很多的大点，像是我们说的车站或是一些音乐厅以及公共场馆等等部署这些士兵，就是希望把反恐行为做到低水不漏。不过现在大家还是要来讨论到普京哦，俄罗斯总统到底为什么紧咬着乌克兰，恐怕还是跟政治以及在战事上的推进有高度关联。莫斯科音乐厅139死恐攻悲剧之后，俄罗斯当局逮捕直接涉案的4名嫌犯，出庭的时候个个鼻青脸肿，有人甚至还昏迷。The man allegedly behind that attack arrived in a Russian court heavily bruised, bandaged, bloodied. One of them in a wheelchair, appearing unconscious. 这四人中有3人认罪，西方媒体怀疑他们遭到殴打、酷刑逼供。事实上，俄罗斯早在2010年起就废除了死刑，他们很可能会逃过一死。这也在俄国国内引发废死的争议。俄国总统普京也承认这些嫌犯跟恐怖组织 ISIS 直接相关，但是话锋一转。украсть и положить, как это водится на Украине сегодня, себе в карман. 普京问嫌犯没事干嘛往乌克兰逃跑，又想怪到基辅当局头上。And while ISIS has repeatedly said it carried out the attack, the Kremlin is still trying to implicate Ukraine, raising concerns it may use this tragedy to rally support for its war. 周一，乌克兰首都基辅空袭警报大作，俄罗斯至少发射2枚弹道飞弹袭击。
两枚飞弹都被乌军拦截，掉落的飞弹残骸毁损了两栋建筑物，还波及了一间咖啡厅。监视记者拍下爆炸的瞬间，玻璃窗跟玻璃柜砸向柜台，咖啡师赶紧吓得蹲下躲避。事后，咖啡师在破窗之下继续替民众煮咖啡。这波空袭造成基辅总共十人受伤，基辅市长气得痛批俄罗斯自己才是恐怖攻击者。再来，大家也很想搞清楚整件事情到底是怎么发生的，就是大谷翔平他的随行翻译水源现在涉入了这个涉赌以及偷钱说谎种种的犯罪行为。其实大家等了好久，大谷翔平终于是对外说明了整件事情的发生经过，到底有没有说清楚呢？我们先来看到他出来的十二分钟声明当中，当然表情是非常严肃的，现场有上百位的记者来采访，也直接的点名这个水源一瓶哦，陷入了这个牵赌而且偷钱以及说谎的情况当中，他也挪用了450万美金用来偿还他的非法赌债，而且呢，水源是上个礼拜告知球队之后，这个大谷翔平自己才知情，以及呢，也没有被告知说 ESPN 正在调查这一次的案件，所以说真的以这个大谷翔平的角度来说，他认为自己是真心换绝情，但是这样的解释十二分钟有说清楚吗？当然大家非常好奇，现场的体育记者其实也点出了蛮多疑点哦，像是美国媒体瓦户的记者就说了，整件事情怎么好像越讲越有更多疑点呢？包括到底谁，而且怎么会没人注意到450万美金就从户头里头转出去，完全消失呢？尤其哦，在过去大家知道大谷翔平主要的自己的财务方面是由母亲来帮忙处理，怎么在这一次事情当中就完全没有人注意到呢？还有在 ESPN 报道之后，怎么没有人跟大谷谈过这件事？他也觉得非常奇怪。还有水源一瓶他的计划到底是什么？而现在呢，很多的执法单位都说没有在调查。但是呢，到底怎么解决，还有谁带调查，好像也都没有说清楚。但是其实在体育圈的记者里头，当然也出现了不同声音，有人说哇，十二分钟解释得非常清楚，很诚实的交代了。但是洛杉矶时报的记者也认为说，其实还是有些非常关键的小地方，例如说水源虽然是他的好兄弟，也是他非常好的随行翻译，到底要怎么样登入大谷的银行账号，其实当中似乎有非常多的疑点都还是没有来说清楚。但是呢，其实光是在这一次的记者会当中，大家已经可以听到大谷翔平的心情绝对是受到影响，尤其他说过去一个礼拜都是他觉得非常难熬非常煎熬的时候，但是呢，在这场记者会上似乎他已经把作战的策略给拟定出来了。在这一次的记者会当中总共讲了6次的说谎，他也说自己的心情大受影响，但是他其实也画下了停损点，他说他不想要再谈这件事情了，未来他要专注在棒球生涯上。まず僕自身も信頼していた方の過ちというのを悲しくというかショックですし。沉寂一周，失望又震惊的大谷，对于曾经的老搭档，如今只剩下这句话。全てが嘘だったということですね。嘘ついてました。水源说谎，十多分钟的记者会，大谷一共就说了6次。大谷翔平在台湾时间26号凌晨5点召开记者会，首度说明迁赌风波，与新翻译一同现身，开门见山，直言自己被骗了。結論から言うと、彼が僕の、口座からお金を盗んで、なおかつ、みんな僕の周りもそうですね、みんなに嘘をついていたっていうのが、結論から言うとそういうことになります。大谷还原事发经过，也强调自己从未牵赌。僕自身は、何かにかけたりとか、誰かに代わって、そのスポーツイベントにかけたりとか、それをまた頼んだり、っていうことはないですし、僕の口座からブックメーカーに対して誰かに送金を依頼したことももちろん全く、ありません。透露自己从未同意协助水源偿还债务，更表示自己是等到到期会议结束后回到饭店才知道真相。で彼はその時私に、僕の口座を勝手に僕の口座に勝手にアクセスして、
ブックメーカーに送金していたということを僕に伝えました。尽管大谷全程语气冷静，但当翻译口译时，他不时调整座位、调整服装，看起来似乎有些紧张。大谷表示，目前案件已经交由律师处理，由于进入调查阶段，无法透露太多细节，记者会也不接受媒体提问。过去老搭档，如今成了大谷口中谎话连篇的背叛者，两人同框画面也只能成为过去式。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我们来看到日本哦，其实从过去两三年来，由于受到整个地缘政治角逐的影响，国防政策是多次的转弯。现在呢，又再来一个历史性的转弯，就是呢，日本内阁修订了国防装备出口准则，批准出口新世代战机。其实，在日本历史上的意义，就是在二战之后哦，其实过去都走的是一个和平路线，但是现在大扭转，开始要把致命武器卖出国，有这样子的一个转折。其实大家开始就在讨论说，其实跟在二战之后日本的和平路线似乎开始有一些出入。除了路线不同之外呢，其实当中还是有一些背书，大家讨论说有没有可能买到其实从日本出售的这个新时代战机呢，基本上是不太可能的，因为日本不考虑出售台湾，而且买家也不得用于战事。但是其实以日本的角色来说，的确现在在地缘政治还有这个战事多点开花的状况之下，全球针对武器的需求都是大增，而且呢，整个武器的存量都是短缺的状况之下，日本似乎也想借此来发展他们的军工业哦。尤其日本将会跟意大利、跟英国合作开发这种新型战机，希望可以建立起他们国内更强大的军火工业，甚至呢，借此来发展他们在全球舞台上、在全球事务上的影响力，这是美联社的看法。不过这个历史性的转弯恐怕在日本的国内也会受到非常多舆论的讨论。再来，我们来看到一个历史性的画面哦，马习会有没有可能在今年大家再度看到这样子的画面呢？主要还是我们的前总统马英九要到中国大陆去，而且呢，从4月1号待到4月11号当中有一站就会到了北京去，所以有人在猜讨论说，到底这样子马习会的场面在今年有没有可能再度出现。当然，这样子的规划一释出，已经让大家有非常多的舆论讨论，尤其是这个行政院长陈建仁也对此呼应说，马英九前总统应该要谨记国人对主权的期盼。马前总统四月一号将二度访问中国大陆，行程规划包括大陆政治中心首都北京。会不会马习二会将随团的马英九基金会执行长萧旭曾表示，马英九是客人，一切客随主便。希望能够在2015年之后有机会能够再跟老朋友碰面，但一切都尊重大陆方面的安排。对于马习二会没证实也没否认，因为若按照2023年第一次访问的安排，最后决定权的确如萧旭曾所说，是由陆方公布讯息为主。如果有二次马习会，你了解吗？就掌握的讯息几率非常高，你的看法怎么样？酸酸的还是 happy 的？万一有这样的一个机会的话，他能够在习先生的面前来主张台湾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马习如果见面，陆方接待规格到彼此如何称呼都是学问。年初大选前，马前总统一句两岸关系必须相信习近平，导致包括侯友宜等同党人士切割。这次如果马习二会，蓝委乐观其成。而赖清德也说他想跟习近平见面，还要请他喝珍珠奶茶。那为什么赖清德、蔡英文想和习近平见面就可以，而做得到的马英九跟习近平见面就不可以？我们希望能够再确定一件事情，就是两岸互不否认对方的治权。针对马英九二访大陆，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也发表评论。他也有他一定的高度了，所以在对等尊严的原则之下，我是不会反对他去的。2023年，马英九以祭祖为主论调，这次在两岸紧张情势升温之际二访，能否当面和习近平阐述台湾民众的忧虑，争取任内提出的两岸互不承认主权、互不否认治权，成为外界评论此行实质意义和高度的观察重点。TVBS 新闻综合报道。再来，我们看到网络世界，当然现在很多的国际安全上也会跟
网络攻击来产生讨论，而且特别注重。但是呢，其实现在包括美国、英国跟纽西兰现在联手指控说，中国大陆透过骇客来对其他的国家进行网络攻击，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们先来看到英国怎么说。英国指控了中国大陆恶意的网络攻击，而且针对学委会还有国会议员都来进行攻击，都是目标。另外呢，在美国的部分，他们起诉跟北京当局有关的七名中国骇客。至于在纽西兰呢，他们表明说，这个中国大陆的骇客是获得国家支持，在2021年渗透进这些敏感系统。但是呢，其实这样子的言论看在中国大陆的眼里，当然觉得完全是无事生非。他们说这根本是无中生有的恶意诋毁，停止这种自导自演的反中闹剧。但是其实包括美国、英国现在也祭出制裁，包括针对两个人还有一个实体都来进行抵制。而且呢，这些制裁的不论是实体或是个人都跟中国大陆官方相关。但是为什么要这么做？其实尤其在这个时间点上，这个氛围感是非常浓烈。怎么说呢？我们先要来看到这个贸易专家的看法。他说，美国、英国联合制裁，而且还把这个细节讲得这么清楚，代表说，其实美国对整起中国大陆的网络攻击事件是高度关注的，而且似乎也想要创造一种中国大陆难堪的形象，而且对他们的形象也都是有伤害的。其实借此要提醒的是，其他国家你要特别注意到网络防御，还有强化的这个安全墙一定要做好。再来呢，其实有其他的专家认为说，其实这个时间点非常的妙，由于现在美国其实现在特别在推动的是抖音必须要在美国出售才有办法在当地上架的一个这样子的讨论哦，而且同时也推动了出口脱钩还有去风险化这样子的一个状况，所以在这个时间点似乎想要刻意的创造一种反中舆论，尤其中国大陆会透过骇客来攻击其他国家的这样子的舆论环境，所以说他认为说这个时间点真的是非常微妙。不过现在其实大家也会很好奇说，美国到底要怎么样来处理这个加萨地区，尤其是这个以哈冲突呢？在联合国里头，现在有最新的决议哦，尤其在以哈冲突五个月，联合国的安理会呢，在25号终于表决通过了这个加萨立刻停火的决议，当中会中有14票是赞成票，但是美国这是不再阻挡，是用弃权来表达他们对以色列现在持续对加萨地区进攻的不满。但是呢，这样子的行为其实也让纳坦雅胡表达了他的怒气。以哈冲突持续五个月，周一联合国安理会终于表决通过加萨立即停火决议，会中14票赞成，美国投下弃权票。主席宣布决议通过时，现场响起热烈掌声。美国前3次都投下反对票，使得停火决议无法通过。这次美国不再阻挠，明显是对以色列表达不满。We did not agree with everything in the resolution. For that reason, we were unfortunately not able to vote yes. However, as I've said before, we fully support some of the critical objectives in this non-binding resolution, and we believe it was important for the council to speak out. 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第一时间回应，批评美国改变立场，并宣布取消高级代表团原定前往华府会谈的行程。这场会议是美国总统拜登要求举行，希望能够说服以色列放弃武力进攻拉法，寻求对付哈马斯的替代方案。白宫表示对纳坦雅胡的反应感到困惑，也否认美国转变立场。We're kind of perplexed by this. It does not represent a change at all in our policy. It's very consistent with everything that we've been saying we want to get done here. And we get to decide what our policy is. The Prime Minister's office seems to be indicating through public statements that we somehow changed here. We haven't.以色列国防部长格朗特目前正在华府访问，他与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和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会面后，仍坚持以色列不会停火。
以哈谈判在多哈持续进行，以色列同意美国的提议，以700名巴勒斯坦囚犯，其中包括100名被判终身监禁者，换回遭哈马斯绑架的40名人质。哈马斯谈判代表说，需要1到3天的时间回应，因为要将消息传达给藏匿在30公尺地底的哈马斯首领，过程十分耗时。And Hamas in a statement on Monday evening indicating that it is not budging from its previous positions, making clear that it still wants to see the withdrawal of Israeli troops from the Gaza Strip. 全球反以色列的情绪持续升温，约旦首都安曼，以色列大使馆外周日聚集数百名抗议民众，要求以色列停火，最后与政报警察发生冲突，场面一度失控。مع مقاومة غزة وجهاد غزة وبطولة غزة هذا أقل الواجب اللي ممكن إحنا نقوم فيه نسمع صوتنا للعالم وهذا جزء من الواجب اللي لازم يقدمه كل إنسان حر إنه يكون في تضامنه مع غزة. 以色列国内也爆发反弹声浪，周六台拉维夫发起反政府示威，民众放火阻碍交通，封锁市区高速公路，要求纳坦雅胡下台。以色列人质家属也在同一天发起游行，施压政府救回亲人。I think Prime Minister Netanyahu has shown for many years now that he's not leading the Israel to the right place. 以色列对加萨的攻击持续，周一又空袭拉法市，造成13人死亡。Israel ما بدها وقف إطلاق نار.إسرائيل بدها تضلها تبيد في الشعب الفلسطيني هذا اللي بتخطط له إسرائيل وأمريكا في نفس الوقت 南部上百万的难民每日心惊胆战，等待以军随时的突袭，战火稍停歇的北部却陷入另一个地狱，以军遭外界指控不让物资进入加萨，把饥饿当武器。 I can't even be a father to provide for my children. We just wish we would dieSo we don't have to go through this life. 饥饿的民众开始以野菜和野草果腹，老奶奶一边洗着树叶和小草，一边掉眼泪。饥饿让人失去尊严。That's today's meal. What else can they do? She says. 美国前总统川普任内正式承认耶路撒冷为以色列首都，对以色列极为友好。近日，川普接受以色列保守派媒体访问时，却奉劝以色列赶快结束战争，因为他们正失去国际社会的支持。不过，他并未提出解决冲突的办法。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再来看到，其实在美国加州的海滩上面，最近可以看到很多像是这样子透明蓝色的这种玻璃片的生物哦，其实这种生物叫做风帆水母，但是呢，专家特别提醒大家说，如果看到这种水母，千万不要去摸，因为它们有毒。加州马林郡一处沙滩最近散满一颗颗半蓝半透明的物品，乍看还以为是碎玻璃。I've never seen so many here on this beach.这亮晶晶的物体其实是水母的近亲，被称为风帆水母。顾名思义，就是会像风帆一样移动，不过它的大小只有3到5公分。Their name kind of gives away their mode of transportation for sure. So they have these little sails that stick up, and the wind and the currents of the ocean.Take them along their journey. 许多民众特地跑来海滩观看奇景，只是突然间冒出这么多风帆水母，恐怕跟气候变迁有关系。We've been seeing so many different changes in our weather patterns, be it from man-made climate change or El Nino patterns that are historically naturally occurring. But both of those are definitely something at play.由于这种风帆水母上有刺细胞，专家提醒最好不要用手触摸。不止海边有异象，美国中西部也出现气候异常。大型铲雪车来来回回奔波，三月都已经进入尾声，明尼苏达州却像刚进入冬天。This morning, the heaviest I've ever lifted in my entire life. I'm way too old for this. 更诡异的是，这场春季降雪实际上比整个冬天下的雪量还要多。缅因州周末也经历春季暴风雪，降雪一度超过30公分，多达200,000户居民无电可用。别新闻综合报道。乐团苏打绿拿回自己的团名之后，首度在香港开唱。不过，这个一连三天的开唱行程当中，主唱清风似乎非常不满，因为他看到台下有一位长期跟踪他、骚扰他的私生饭就在眼前，他也当场辱骂，还说看到他就唱不下去了。
20周年巡演香港首站来到最终场。我们被写在彼此心里。你看，他们真的想早点回家，忍不住赶快把歌唱完，想赶我们下台。对他们俩，他们希望我们早点下去。殊不知，这已经是第三场了。我明天没有要唱啊，我不管了。一开口，笑料百出。一向调皮的清风，到了尾声点歌环节，却突然向小薇的位置点出某位长期骚扰的粉丝私下跟踪、传布雅照，根本是恶质的私生饭，怒视对方，以后不要再让我看到你。因为这位粉丝3天都买到第一排，也让清风直呼看到你不知道该怎么唱下去。献唱新歌，但这回不得不说的尖锐，因为清风不是第一回大动肝火。去年跨年表演后就po文，一名来自香港的女子多次传骚扰不雅讯息给她，准备提告。不管走过的20年，我们还是最珍惜大家跟我们心中最朴实无华的那一份情感。苏打绿6人才齐心战胜合约纠纷，感性道出心声，只是没想到私生饭插曲意外搬上台面。TVBS 新闻高子瑶、洪婷泰报道。涨了电价，很多人都在担心说，所有的民生物资难道都要涨了吗？尤其是大家很爱吃的台铁便当，台铁现在传出哦，在5月份开始要推出了120块的长销型便当。现在很多的台铁便当粉丝就认为说，如果涨价，那还吃得下去吗？但是台铁说，其实并没有把大家最喜欢的那一款排骨便当给涨了，而是推出另外版本的长销款。你的经典排骨便当，以台铁便当来说，排骨便当是非常热销的。我手上这款是100块的，当然还有80块跟60块。不过现在传出将会有120块的畅销款。以台北车站七堵餐务室来说，每天12点还没到，就有人来排买便当。排骨以外，最贵的是樱桃鸭120元。但台铁内部在3月20发出公文，4月17要开会，请餐务单位提报推出120元畅销的便当菜色。4月29提供展示样品，5月2号发新闻稿，6号办记者会开始贩售。民众担心是不是推出新品变贵，旧的也会调整或是变相涨价。当然就是配菜更丰富啊，应该是那个菜色的搭配吧，还有就是它的营养价值吧，多20块应该有20块的价值吧。就现在便当不都100、200都差不多。而高铁便当则是确定要调涨，目前共有3种款式，分别是香卤排骨、香烤鸡腿排，还有素食的三杯杏鲍菇，售价都是100元。高铁回应，从2015年开始，便当已经9年没调涨，因应食材原物料成本增加，4月1号开始涨10元，变110，菜色也会同步调整。4月电价调涨，交通部长王国才则挂保证说，双铁票价上半年绝不涨。工会认为，宣布调涨票价之前，要提前说明调整方案，公开规划内容更重要。其实4年的预算的时候，甚至他们连这个工作的计划都还没有很完整的让这个董监事知道这样子，那我们就会觉得说，那对于票价调涨看起来就是交通部他自己的政治决定。成本变贵，搭车吃便当也要再多花点钱。台北新闻绿政草志人台北采访报道。埃及的通膨也非常严重，为了要平抑物价，一口气升息了6个百分点。就像华人办年货，穆斯林一年最重要的斋戒月，生活所需的米、糖、油、坚果都得先到市场买。但是埃及人今年心在淌血。就拿斋戒月最受欢迎的主食野枣来说，零售价一公斤贵到220台币，这是刚性需求，能少买不能不买。يعني بدل ما كان بعشرة أبو عشرة بابي والله الإقبال لو البلح وصل野枣吃不起，更别说吃肉了。一公斤的牛肉要价375元台币，埃及人每个月最低工资不过4000台币出头，等于要拿1/10的月薪才吃得起一顿肉。高物价也让传统难以兼顾。
几个世纪以来，埃及家家户户都习惯在斋戒月挂上名为 Fanus 的灯笼，现在跪到要含泪张灯结彩。埃及二月的通膨率是吓死人的36%，单看食品饮料就是去年的翻倍。埃及为了平抑物价，央行一口气就升息6%。فيما يتعلق قرار رفع سعر العائد بوقع 600 نقطة أساس من قبل لجنة السياسة النقدية. 埃及的利率已经超过27%，会走到这一步都要怪汇率失控。埃及强人总统塞西去年底高票连任，选后宣布回归浮动汇率。18 شهور كده كنت بتكلم على موضوع التعويم، وقلت أنا هقف قدام هذا الأمر لأنه بيمس الأمن القومي المصري。过去一年，政府将美元兑换埃及镑固定汇率牌价1:30，回归市场机制就立刻贬到1:45。然而，黑市的汇价早就只剩下1:70。实际上，埃及人都是靠黑市换汇，等于购买力砍半。这结果就是大家抢买黄金来避险，结果又是一项习俗遭殃。Traditionally, Egyptian women receive gold jewelry for their engagement. 结婚生子必备的黄金赠礼，退而求其次，改送银饰品。In January, the price for a gram of 21 karat gold rose more than 120%, the equivalent of about $126. 这些苦埃及人都得吞，因为回归浮动汇率，国际货币基金才会愿意给80亿美元的纾困贷款。If the pound proves not to be floating, they might not disperse that money. That's already the case with the loan from 2022.埃及急需要这笔救命钱，因为埃及手上外汇存底只剩下350亿美元，只够进口小麦5个月。没有美元，高度依赖进口的经济面临崩溃。埃及会闹美元荒是冰冻三尺，有三大原因。第一个就是美国联准会在疯狂升息，高达200亿的外资撤回美国。第二就是近来红海的航运危机，商船改到好望角，结果就是埃及的苏伊士运河收入锐减一半，这可攸关埃及一年1/10的财政收入。第三个原因就是巨大的贸易逆差，去年已经达到369亿美元。埃及赚取外汇的主要手段就是靠每年近1500万的国际观光客，这回也是杯水车薪。因为埃及基础建设差，未纳量严重不足，去年观光收益只有136亿美元，这数字是全球观光冠军法国的20%。要开源没有想象中容易。埃及2022年出口额516亿美元，只有台湾的10%，以出口天然气为最大宗。然而工业化程度很低，只有纺织业稍具规模，靠匮乏的天然资源根本就撑不起经济。埃及为何没能往赚钱的工业化发展？是因为国内产业都把持在军方势力手上，民营业者根本就无法生存，也难怪国际货币基金还特别要求埃及要将产业私有化。You know, ensuring that the military played a less significant role in the economy. 埃及经济还有救吗？ But if they take this as an opportunity to borrow more money and spend it unwisely, then unfortunately we're going to see another crisis in the not too distant future. 专家悲观看待，过去埃及靠观光业赚到的外汇没有能拿来扶植工业化，结果就是这个1.1亿人口的国家有1/4的人口每天活在只花2元美元的贫穷线之下。TV 全综报道。先聊国际，我们要带大家聊移民，尤其有移民问题或是说边境问题，现在是成了2024美选的重要关键题。但是呢，其实以美国的整个局势来说，移民却是推升经济不可或缺的关键。尤其哦，移民本身就代表是劳动力，所以高盛报道就说了，报告就说了，美国的移民强劲其实也代表了劳动力大速快速的增长，在2024年的 GDP 增长也靠着这些移民预计会增加0.3%，同时这些移民呢也是非常重要的税收还有医疗保险的关键。但是其实现在在美国的整个意识形态上的对抗，基本上就是希望把移民来驱逐在边境之外。我们来看到，其实在德州州长在2023年年底的时候签署了 SB4 法案，但现在哦，最高法院拒绝介入这个争议，这也代表说其实认可州政府是有权利执法来驱逐移民。但是呢，其实在
美国总统的选举来说，其实反移民的群聚恐怕会变成拜登的连任包袱，而且恐怕也为美国的经济埋下了不确定的种子。但说到美选，这个川普他的经济问题到底解决了没？其实美国法官对他开了宽恕之门。We appreciate very much the decision of the appellate division. Thank you very much.豪迈放话将用现金支付上诉保证金。美国前总统川普涉及金融诈欺案，被纽约法院裁定25号前得缴交4.54亿美金，约合台币147亿元。不过就在到期日之前，纽约上诉法院突然裁定将宽限期再延10天，金额也下修为1.75亿美金，约合台币55亿，直接打4折，让川普的财务危机暂时解套。Well, as they say, I have a lot of cash.You know I do because you looked at my statements. I mean, you've been examining my statements for a long time, and I have much more than that in cash. We have no guarantees of it, but it seems like it's a number that'sReachable for him. 原本面对缴不出高额保证金，名下资产遭到拍卖的难堪局面，在纽约的知名地标川普大楼也可能被查封。现在金额下修，加上川普2021年创立的社群平台 Truth Social 上周五股东批准合并，让企业可以在美国上市，这可能为川普带来30亿美元，约合台币960亿，宛如天降甘霖的意外之财。I think there's a sense in which it's a victory for Trump because he's.Being asked to pay less money than he looked like he's going to have to pay coming into today. 不过，川普的法律团队一刻也不能松懈。25号，纽约法庭驳回了延后他曾支付成人片女星封口费的刑事审判，全案将在原定的4月15号开审。And I don't know how you can have a trial that's going on right in the middle of an election. Not fair. Not fair. It's not fair at all. He knows that too. He's a Democrat judge. He wants to do that because.They're all trying to damage Trump as much as possible. It's having the reverse effect, but maybe someday it won't. I don't know. 封口费案是《华尔街日报》记者2018年揭露，川普曾在2016年总统大选前安排支付成人片女星暴风女丹尼尔斯13万美金，约合台币414万元，条件是他不能公开讨论两人在2006年的一场邂逅。报道出炉后，当时川普的律师麦克科恩跳出来表示，是他自己掏腰包付了这笔钱，完全与川普无关。不过他后来又改。说这是川普下了指令，还开了支票给科恩偿还。2018年底，科恩在美国联邦法院上认罪，包括支付封口费等竞选财务违规行为。Ultimately, he was prosecuted by federal prosecutors in Manhattan, went to prison, and he turned on Donald.Disclosed all sorts of things about his conduct. 科恩在庭上证实，他以川普名义向成人片女星支付封口费，主要目的就是影响当时的美国总统大选。他同时也在国会作证。I am ashamed that I chose to take part in concealing Mr. Trump's illicit acts.Rather than listening to my own conscience, 川普始终否认他和暴风女丹尼尔斯有过接触。2018年，面对记者提问，他曾经公开在镜头前澄清。但川普在2018年底又改口，承认他曾透过律师科恩进行一笔10万美金左右的偿还交易，没有说明细节。同年，《纽约客》杂志又爆料，川普曾和前花花公子兔女郎麦克道格的一段风流韵事。The only regret I have about the relationship that I had with Donald was.The fact that he was married. 根据《华尔街日报》报道，在2016年大选前4天，与川普关系良好的美国询问报向麦克道格支付15万美金，约合台币480万元，买下他的故事版权，但从来没做成报道。Catch and kill, that is, pay someone and then kill a story that would be damaging.暴风女丹尼尔斯的封口费事件让川普从去年起面临34项伪造商业记录的重罪。暴风女丹尼尔斯近期的纪录片在串流平台 Peacock 上架，详细描述她在2018年事件曝光后受到各种威胁骚扰。It is direct threats. It is I'm going to come to your house and slit your throat.川普对封口费事件仍坚持自己完全无罪，说这一切都是司法迫害，还强调他愿意出庭作证。I would have no problem testifying. I didn't do anything wrong. This is all about election interference. This is all Biden-run things, meaning Biden and his thugs, because I don't know if he knows he's alive. And it's a shame. It's a shame what's happening to our country. This is election interference. They are doing things that have never been done in this country before.
下个月15号开始为期6周封口费案庭审，川普也成为首位面对刑事审判的美国前总统。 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不过移民问题不是只有美国独有，包括是在澳洲或是在加拿大，现在也都希望可以针对移民的数量来进行控管。由于在加拿大最近有融入了大量的移民，连带也让当地的住房短缺，而且呢这个相关的房租也往上飙升，所以在2024年他们要开始设定临时居民的入境人数目标，而且呢希望在3年之内减掉20%，占比呢降到5%，大概是200万人，而现在我们说的临时居民其实就已经来到了250万，当中包含哪些呢？像是外籍移工、国际学生，还有申请庇护者。同样在澳洲，他们也希望针对这些国际的留学生的数量来进行管控，因为他们也发现到国内的移民数暴增，尤其大部分除了临时工之外就是留学生了，所以从3月23号开始，他们要紧缩留学生的学生签证的申请。第一个，你的英文必须要考得更高分， IELTS 雅思要从 5.5 考到6分，而且呢也要求要完成 GS 测试，当中你要填写一些你为什么要在这个澳洲学习这个课程，还有为什么呢要选择这些相关的特殊专长，都必须要来回答。再来，同样要抢人抢财的还有日本，由于日本现在大缺工的年代，再加上人口老化的影响，他们瞄准的是这些外国劳工在他们的下一代，尤其如果他们可以在日本从小学、国中、高中一路读完的话，甚至有机会在日本定居工作，就可以来资助他们。只要符合申请资格的话，一年可以增加500到1000人，而且也可以给他们奖学金，就是希望可以把他们留在日本国内，变成这些高级的劳动力，其实也可以解决掉日本国内当中人力短缺的重要原因。再来，日本除了很多人在抢财之外，对很多的外国人来说，到了日本去就是希望抢房子了。尤其现在日元虽然现在还是在一个相对低档的状况，但是很多的外国民众就是看准这样的优势，拼命的到日本抢房子，购屋置产。清新环境建筑新颖，日本房地产这几年询问度高，居住环境良好，加上长期日元疲软，借贷成本处于历史最低水平，让这几年海外投资日房产的人逐步增加。这几年来呢，因为疫情的关系，疫后资金潮，各国的这个房价呢到大幅的上涨。那以日本来讲呢，它的这个汇率呢，日币的汇率呢又一直在贬值，所以一来一往之间呢，在日本投资置产的这个成本呢，跟很多国家本国置产来比呢，就相对低廉许多。这也是很多投资方会抢进日本的一个关键。2023年上半年，日本房地产国际投资总额来到5131日元，比起去年同期的3621亿日元来得高。东京房地产投资总额升到第14位，达到93亿美元，数据领先纽约、巴黎、达拉斯还有伦敦。大阪则以19亿美元位居第29位。其实询问度变高很多，这是事实啊。只是说，当然这个时间点，因为日币汇率的影响，造成很多客户会过于冲动。所以我们最近其实比较担心的是，客户会不会说因为日币而忽略了房地产的一些本质？所以我们大部分都会尽量提醒。因为以日本来说的话，虽然对于外国人的限制可能没有那么多，可是还是会有一些包括了贷款，那另外来说还有一些地点等等先天条件上面，可能对于外国人要去进行投资不是那么方便的地方。所以我们会提醒，如果想要换日币去做日本不动产的投资的民众，可能在下手之前呢要特别留意。就算日本央行开始升息，多年零利率政策终结，但在内外环境考量之下，仍维持日元汇率在偏弱的情况。明显回升之前，日本房市还有炒作的投资空间，但专家也表示，投资日本房地产要多做功课，地点、交通还有后续管理都是关键。买之前一定要先想卖这件事情，因为毕竟你是买海外，除非你变成当地人，如果你没有的话，那你有一天一定会卖它。它是卖这件事情跟买是完全不一样的哦，买你有钱就可以，卖你其实你要卖给谁，你的房子好不好卖，有没有人可以帮你卖，哦，那你的房子未来在还没有卖之前的中间的处理，这些要谁处理，其实这个都很关键。
元疲软，日房正夯，看准时机进场，但下手前多点功课，投资更具效率。 TBS 新闻刘华莱明台北采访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